世界兵营吉布提为何邀请中国建立军事基地呢？吉布提驻扎着超过4000人的美军部队，还有一个无人机机场，这里是美国在非洲最庞大的军事基地，相当的繁忙。而在此之后，意大利在这里也建立起了军事基地。而最离谱的莫过于日本人，日本人一直想要突破和平宪法的控制，因此不停地在搞小动作。日本人提出，为了保障自己贸易航线的安全，他们要求在吉布提驻扎一支自卫队，这一做法得到了美国人的默认。因此美国允许日本在吉布提拥有一块12平方公里的土地，驻扎了200多名士兵，这也是日本唯一的一个海外军事基地。这些国家基本上都是没有经过吉布提同意的，而吉布提也非常的无奈。但有一个国家却不一样，那就是我国。我国是被吉布提邀请来到这里建立基地的。当时我国正在推进一带一路理念，中国企业在吉布提建立起了非洲的贸易港，还帮助吉布提修建埃塞俄比亚铁路，同时还帮助吉布提建立海底电缆，提升他们的通讯质量。这让吉布提非常感动。吉布提外交部长优素福说，欧美西方各国都没有为吉布提建立哪怕一丝一毫的基础设施，而中国却为我们的人民着想，这是一种伟大的国际主义精神。到2019年，中国在这里投资的企业已经超过了20家，这让吉布提非常的感动。因此他们邀请中国在这里建立军事基地，用来保障军舰在亚丁湾附近的补给。这个请求可以说是我国求之不得的，毕竟我们也急需让海军走向深蓝，而拥有远洋补给地也是硬需求。吉布提的这个要求很快就得到了回应。当然我们秉持的是协商而不是强迫的态度，这就和欧美各国产生了巨大的不同。我国就这样名正言顺地在吉布提驻扎了下来，同时继续推动着吉布提工业的发展。2015年，我国收购了吉布提盐业公司65%以上的股份。对于吉布提来说，这是雪中送炭。这个全国只有3000多名士兵的国家，驻扎着来自全世界各国的数万名士兵。然而这些外人只是为了将勾心斗角带到这里，只有中国人是真正来帮助当地人的。来到这里之后，还给这里带来了希望。吉布提的地理位置对于我方也帮助良多，而我方对吉布提的基础设施建设也将为当地带来很多的好处。互利共赢才是未来的发展方向，希望两国之间的友谊也能够长久下去。